首先，我来公布排名最高的那一组。恭喜 Holiday， 你们安全过关。现在我要公布排名最后的组合。很抱歉，警卫队，你们被淘汰了。那么椰子达人很无奈的，你们2个人当中呢，只有1个人呢可以留下来。被淘汰的是佩珍。有别于以往哦，你们必须呢在下个星期的节目呢进行一场复活赛。唐朝冠冕，等你加冕。首先我们欢迎我们的评审 Chef 崔凤和 Chef 泰。是的，也要欢迎呢进入我们复活赛的3位参赛者，分别呢是佩珍、世豪还有 Carmen。现在3位的心情怎么样？佩珍先说吧。非常开心，还有机会再继续挑战自己。世豪，感觉你没有很开心哦。就还蛮忐忑的。那你对自己有信心吗？对自己有，可是对那个评审的那个题目就没有。他们呢？我觉得有点复杂，也有一点紧张，因为不知道等一下的题目是什么。不要紧张啊。是，今天要进行的是复活赛，顾名思义就是给上个星期被淘汰的3位参赛者一个重新回到唐朝冠冕的机会。复活赛的考验是评审出题 ，Chef 崔凤会提供食谱，你们必须复制他所设计的甜点。当我知道是评审出题的时候，感觉蛮轻松的，因为不用去想任何的食谱啊、甜点，就是只要跟着做就可以了。我是有一点紧张的，因为不知道会有多么困难。和以往不同哦，参赛者呢将凭着这个烘焙技巧、制作流程、口味、口感、相似度，还有卫生工序呢，来争取你们的分数。我想问 Chef 崔凤，你今天的考题是什么呢？我要考3位的甜点名称是绝地覆盆。那么在3位参赛者呢比拼之前呢，你们还有3位评审呢有机会呢尝一尝哦这道甜品，让你们呢了解盘中的每一个元素。我们呢也在你们的桌上附上了这个食谱，你们可以翻来看一看，了解一下，并且你们有10分钟的时间来品尝这道甜品。10分钟的时间交给你们喽。这道甜点它是由伯爵茶跟覆盆子组合而成的一道甜点。那参赛者他们在品尝的时候，有什么是你要他们注意的吗？最重要的话呢，就是它的口感，然后在准备过程当中要非常的细心。所以我希望他们在看食谱的时候，同时也考量到有哪一些部分是必须要先做、先处理，才不会时间不够用。不是我不要问这3位评审哦，吃了之后他们有什么评语？问题是他们敢讲吗？Chef 派，你敢讲吗？吃了之后，这道甜品太棒了！来，范文芳，哇，怎样？无法形容，会陶醉，甜蜜幸福。其实这个有很多不同的挑战性，然后有那个 veal， 有那个 meringue， 因为外面脆里面软，所以我觉得参赛者一定要看好那个食谱，然后 plan 他们的 workflow， 因为时间非常的紧迫。就当时拿到食谱，我稍微看了一下之后，就觉得今天应该不会出太多状况。我看到那个食谱的时候，其实有一点惊讶，也有一点混乱，因为它有很多 component。其实我觉得这个考题不会太难，因为有些 component 我有做过，有些没做过的，我看了食谱，其实跟着食谱做也可以在3个小时内完成。Chef 崔凤提供的食谱已经列明了详细的步骤，而你们需要的材料还有器具都已经准备齐全。
你们能不能晋级，就取决于你们对味道的敏感度、诠释食谱还有抗压的能力。基本功是强是弱，这一局一见高低。我相信大家呢都听过“浴火重生”这句话，那么想要重生的话呢，就要经得起浴火的考验。那祝你们好运喽！我们比赛计时3小时，现在开始。Chef Pai，你刚才也吃过了 Chef Chui Fong 他做的这道甜品。是的以你个人来讲哦，里头这么多的不同的环节啊，哪一个是你觉得最难拿捏的？应该是那个巧克力圈。哇，那个看起来就瘦瘦一条，竟然是最难做的。是的，因为那个巧克力需要经过调温，如果巧克力的调温好的话，那个巧克力是不会凝固的。我在做 meringue。所以 Chef Chui Fong，你的要求是今天3位参赛者都必须要做到你刚才所呈现给我们的那个样子吗？对我肯定对他们有所期待，希望他们都能够完成。我看到 Chef 他扬眉嘞。Chef，你为什么扬眉？祝他们好运。你觉得复制Chef Chui Fong 的食谱会不会有难度？一定有它的难度的，因为里面有太多element 了。做第一个那个阿妈佐尼亚产地里，有做过类似的配方。我这道甜点呢，之所以会叫绝地覆盆呢，最重要的就是说，绝地你已经到了这个境地，然后覆盆的话呢，我取其谐音复盘。那复盘的话呢，就是一个围棋的一个术语。那你怎么样在完成一盘棋了之后，重新的把它排回去，然后审视自己哪里做得好跟不好，然后重新布局。换句话说，你是为了我们今天的这场复活赛创造了这道甜品的。对，哇，用心良苦。对。现在下来的步骤是把 meringue 放进烤箱。是要煮第2个配方，Earl Grey 拿妹。下个步骤做那个亚马逊香提，其实步骤很简单啊，你只需要把那个鲜奶油煮沸再倒进去就好了。虽然参赛者他们都有3个小时，可是 Chef Chui Fong，如果是你下场做的话，你需要多长的时间？应该一半的时间吧。这个问题呀，我喜欢此时此刻不谦虚的你。就是要嚣张一点。所以我要下 gelatin 下去。Make a ganache。 Hello， 佩珍。Hello 哇，好快。我在做那个 meringue，对 size 对吗，chef？ ，size 不错，但是不要距离得太远。好，对明白。佩珍真的做的不错，他手很稳。是我挤的话就一粒大一粒小了啊。这个先有练过，对，有练过的哈。对，手要很稳，而且你挤压的时候，你就好像你变成个机器人的感觉。是。真的。而且它有那个对尖的那个尖尖角。哦，设好的 meringue， 哎，它的那个比较大力的没粘在一起，为什么呢？你有注意到那些细节？因为刚刚只顾着吃。哦。哇，来了个超级大的炸弹！那个蛋白霜饼其实就出了点小状况，因为试吃的时候就太过积极，就直接吃了，没注意到说那3颗其实是相互连在一起的。像世豪他忘记把它们粘在一起，等一下呢就是这样用一个小方法这样贴在一起就行了，是吗？可以取巧吗？可以取巧。那个要看它衔接的方式，能衔接的怎样？应该能稳啦。应该很稳。对，我让我们习武多就拭年。目以待。对对。现在我要做那个刚才我煮的那个 cream， 需要把它 blend， 让它口感就比较滑。
问一下世豪啊，嗯对你来讲，现在哪一个步骤是你觉得最难的？就调温巧克力，就调温巧克力。哦，就是高温巧克力。等一下你做那个 chocolate， 我们再来给你加油。不要这样，不要这样，真的不要这样所以你做 chocolate 的时候，我们不要来啊！对对，不要来，不要来，真的。好，那你加油。当我知道考题是评审出题的时候，我第一个想法就是千万不要出现调温巧克力的项目，因为那其实是我的死穴。我们先去他们。哦，什么叫情，什么叫义，还不是自己在骗自己？他们。是的，你要唱你要唱一首歌吗？他们加油。所以他已经完成了2样，对，现在在做第3样。我不晓得为什么，我觉得他们他是今天的黑马哎。我也是这样觉得。其实我还蛮看好 Carmen 的，因为在几个比赛下来，我觉得他的那个步骤跟他的那个技能是有在一定的水准的。就3个元素已经搞好了，哒哒哒哒哒哒。是要煮好那个 marshmallow， 重点是要把那个糖要煮好。他们，你今天所做的是以前你在读的时候或者是在上课的时候都有学到的。有些是有，大概都有做过一些，只是很不同的 recipe，所以就大概 figure out。OK， 所以现在这个是那个奶滑酱做好了，就放冰箱，等它凝固，然后等它就可以裱在那个蛋白饼上。这是那个 marshmallow 里面的一个 tremolite， 它是一个糖，可以让那个 marshmallow 它比较保留那个水分啊，不会干。我现在在等它 boil 了，我要把这个 milk mixture 放进那个 white chocolate， gelatin， 把那个 gelatin 加进去，所以它会溶解，完全的融化，不然等一下你拍出来那个 cream 就会有颗粒。哇，这个时候呢，我看得出哦，几位大师都非常的紧张哦，尤其是 Chef 吹风。到了这个阶段呢，你觉得他们有办法在3个小时内完成吗？我觉得完成了，可以完成。应该 OK 吧？只是担心世豪的 meringue。那如果等一下他有时间再重做，还来得及吗？还来得及啊，因为烤只需要1个小时。世豪啊，哈，你有没有想过要重做你的那个 meringue？没有啊。没有。真的吗？真的，我已经想好对策了。哦。那个糖要煮好，然后打起，因为如果你的糖煮到不够那个度数的话哦，它的那个marshmallow 会变得很水，所以那个糖要煮到110度。佩珍今天也是有小紧张，因为过去呢，她在做的时候，她嘴角都会洋溢着一点笑容，今天她是这样的，所以我觉得她今天会有小紧张。他们今天感觉，我觉得紧张，对，但是你会看得到他很积极的想要把它完成。是那就是一步一步的对跟着师傅走。 Very nice。我刚才看到他们每一个人的桌上都有各种各样不同的巧克力。不同的巧克力其实赋予不同的口感跟风味，所以好像说那个 Amazonia Chantilly 的话，我是采用了75个百分比的黑巧克力，从厄瓜多尔来的巧克力，所以风味非常的浓郁。加了糖跟 cornflour， 现在要给它滴根，给它比较稠一点就可以了。 我常常听人家讲单元巧克力，什么叫单元巧克力？单元巧克力就是 single origin， 我们也叫之为 Goncourt。Goncourt 的话呢，它起源自法国的时候呢，他们在采收那些葡萄的时候呢，单一品种。然后这个概念呢，就是用于可可豆。说可可豆单元的话呢，它可以说是单一的产地，又或者单一的树种。 Please invert it into mixer with the hot syrup. Marshmallow 是我在学校有学过的，可是实际上我还没有真正的自己做过。Hot syrup. 在做那个 crumble。 那 Chef Ty， 你是不是也常常在你的甜品中会用到巧克力？会啊，很时常我都会把巧克力这个食材融入到我的甜点当中。巧克力是最受欢迎的一个口味，然后大家都很爱。西边，
你有没有自己做过巧克力给你爱的人吃？有我做巧克力给我的女儿吃啊，她喜欢吃78%的巧克力，就是 dark chocolate。哇哦，如果是甜的她不吃的，就从小培养她吃好的巧克力。对，哇，佩珍已经在什么步骤了 marshmallow 这是 marshmallow。 世豪把那个 raspberry 全部放进那个微波炉，他们也是可以隔水加热，逼出那个汁覆盆子的汁，但是也是可以用微波，那微波的方式会快一点。用 marshmallow 封了巧克力。 Melt this one at 100 and So in the meantime, I'll do the compote, 200 mixed berry custard sugar. 看得出佩珍的功夫还真不错。佩珍一下手就知有没有。很快的，45分钟已经不见了。现在把巧克力拌进棉花糖里头。我现在在做那个覆盆子面纱，我要把这个 raspberry 给它的水分出来。 marshmallow， 我的黏 hold 都不能 hold。哦，你还没有 whip up 你就加巧克力了吗？啊，我 whip 了，把它 for me 我就加，把它就稀稀的。那应该是要 whip 久一点。 OK， 好。 marshmallow， 我的黏 hold 都不能 hold。哦，你还没有 whip up 你就加巧克力了吗？啊，我 whip 了，把它 for me 我就加，把它就稀稀的。哦，那应该是要 whip 久一点。 OK， 好。他的棉花糖，如果他是第一次做的话呢，其实他已经没有办法驾驭跟掌控那个温度，然后在没有打发的情况之下，就把那个巧克力加入，所以就会成为水的状态。所以他们要重新做过它的 marshmallow。嗯，对。现在我们要等那个水东西弄好，才可以再继续下一个步骤。 我认为今天的考题的确可以考每一位参赛者的技巧还有熟练度，因为它有不同的元素必须呈现在那个甜点上。完成了6样，现在我在做第7和第8样，这个需要一点时间。我现在做太快，我现在没东西做，因为没有器材，因为这个我还在等它打点滴。 然后烤箱在用，但现在还要做那个我不想做的东西。不想做的东西，就是那个啦。吃巧克力啊，吃巧克力。世豪，你所有的其他元素完成了。算是，感觉他已经在吃起来了。对，哦，所以到你最害怕的那个还没，步骤我想把它就是能推多久就延迟多久。那你现在要做什么？我在让那个覆盆子的那个汁滴尽了之后，我才可以用来做那些果胶之类的东西。好，那佩珍呢？还差就是要其他等这个的 raspberry 的汁，哇哦，还差50 gram。全部这样快。哇，哎，不错嘛，一个小时就已经完成蛮多了。世豪，你有时间吗？啊，没有。没有啊，你要不要重新做你那个 meringue？ Come on， 你有时间。怎么可以这我的？我要做到把事情做到极致。OK。其实我真的很不想做多一批的那个蛋白霜饼。哎，不对，我的醋用完了，结果看到哦，醋用完了，不用做了。对，我的醋用完了。哦，给你。你不要给我嘛！拿了就要用。气死我了！去做。
他是给个理由， Yeah 没有想到佩珍给他。他让你没有理由。破坏了我的计划，气死我了！你真的会做吗？做啦做啦，你看，就喜欢你这个精神。哎呀，这个世豪，他可能用一个比较轻松的方式去面对所有的困难跟压力。所以我在想，你们在制作甜品的时候，有没有像世豪这样，就是其中一环你们特别不喜欢的？做每一件事情都有难和容易的，不管怎么样也是要去面对，都要把它给做好。其实比赛就是让自己更了解自己的好与不好、不足的地方，那怎么样去再进步？对。现在我在煮这个覆盆子 jelly。Inverted sugar。Sorry, I need some more inverted sugar。世豪，你没有 inverted sugar？哈？你还没有 inverted sugar？有，可是剩不多哎。可以借用吗？拿，谢谢你。然后我就要倒在这个盘。我觉得佩珍的表现就一如既往的好，一切都进行得非常的顺利。感觉很快哦。对啊，我现在在做那个卡比亚。哦，做的七七八八了吧？对啊，差不多了。感觉它1个半小时之内。卡比亚之后就是 tempering。啊，对，我就花比较多时间在 tempering。对。应该没有。我看你的笑容是已经很放松了。刚才你没有笑容，你知道吗？认真，对。哦，很认真的。认真。哇，世豪，你的 marshmallow，你有没有回想你刚才所看到的那个 marshmallow 的形状？有。那你觉得你达到了吗？那个尖角不见了。哦，尖角不见了。其实以前有做过棉花糖，可是还没尝试过加有油性的那个食材进去。明白。你确定你刚才看到的3种比例是这样子吗？那个形状。来，我让世豪看一下。OK， 可以，谢谢。我有看到各自的努力，就是好像世豪，当我们告诉他说他的那个蛋白霜可不可以再重打一次，他也很愿意的去重复再做多一次。这一方面我有看到他的积极性。好，至少我们有几个黏在一起。对。他们，你的 marshmallow 比较好了吗？小蔡，你觉得 OK 吗？这次？我觉得 OK。这个是你重做吗？对。对，重做。刚才你是有把那个巧克力倒进去一起打，对不对？对。刚才我看了，我知道做错了。所以今天基本上那个食谱就是考看有没有注意细节啦。基本上我是没有什么注意的。我现在在做第7样，我要把它煮滚。像 Chef Tai， 我从上个星期到这个星期看你哦，就是一个很温文尔雅的人。那请问你在厨房哦遇到一些可能犯错的同事，你会骂他们吗？我不会骂他们，我会好好声的告诉他们，还有怎么去解决那个问题。所以你最大声的就是大概这样的声量吗？大概就是这样子，对。那个环境好好，我觉得。是欧萱啊，如果他请一个助理，真的比较难，因为她这么漂亮哦，那个助理会一直看着她。如果你有一个助理一直看着你，你会怎么样？看什么看？做你的工作就好吧。哎，哇！对，这个就很严厉了。Chef Trifon，别忘了我姓邓，邓小姐。邓回忆。瞪她。对，邓小姐。现在在做那个覆盆子面纱。我下阿嘎跟薯哥给它煮滚了，然后下 gelatin， 然后就把它冷却一下，然后再放进这个瓶子里面。那个 marshmallow 啊，呀 ，it's flattened。哦。Yeah。可是你打出来的时候，OK 吗？刚才 OK，可是你加了那个巧克力之后就变成这样了。就是说，可能你打的时候那个温度还是烧的，对。Marshmallow， 我没有想到温度会是一个阻碍我完成那个成品的一个因素。你会重做吗？还是？我已经重做第2次了，我先做别的 component。
时间已经过了1个小时半，你们要抓紧时间哦。食谱嘞？ Mixed berry, let's do this. 然后我要做巧克力，所以我要把那个巧克力融化到可能40-50度啦，然后才把它降温，用这个剩下的巧克力给它降温。我要做那个 raspberry view。The gelatin sugar。卡文现在一定是心情没有很好。对，做2次也失败。我认为卡门没有在赛前10分钟把食谱给阅读好，因为我有观察到卡门一直重复在阅读那个食谱，还有去摸索每个小细节，他在那方面就浪费了蛮多时间的。现在在做那个覆盆子的鱼子酱，调到它的就是那个温度下降，因为我这次巧克力我没有了，所以我只可以用搅的，把它降温29吧，差不多。比赛的时候其实是在偷瞄配针，就纯粹是他在制作那个条纹巧克力的时候，我就是在看他看要怎么做，要注意什么东西。结果距离太远就什么都没学到。姐姐，你帮我做一点嘞。那个巧克力环呐，给我钱呢。OK， 可以。原来有钱的是世豪，哇，不是 Olivia。我的优势就是我有钱，我有钱。你要花多少钱买？看他要多少。哇，哎，我喜欢这个。姐姐你要多少？对啊，对啊，你还是自己做比较好。他们两边心情比较放松了，可是那边还是很紧张。差不多了，那温度已经调到差不多。你不这样一颗一颗滴的话，不会成型。最主要是要一颗一颗很分明的鱼子酱的那个形状。我给它冷却一点，然后再掺下去，比较快降温，不然可能要搅很久才会降到我要的温度。因为现在温度还蛮高的。4号，你在搓什么呢 ？Crumble。做那个 combo。不懂卡门做的怎么样？我看他一直在洗东西，有一点，有点吃力。卡门可能就是对有一些基础是他完全没有做过的，所以对他来说是完全是陌生的，所以就会难免在时间上难以掌控。4号要秀他的功力了。他，我要做好它的那个 mixture 先，鱼子酱的 mixture。好美哦。对，他就哒，应该对吧？对吧？对，他就这样转。刚才我不小心把这个放太久了，很冷了。对，很漂亮，你看它落下来的那种。所以我先把它放进冰箱。冰箱，对，冰箱。你的 tempering 如何？好像有点还在降温啊，还在，它有点要冷不冷？应该是多一下就可以了。它算蛮顺利的。对，加油。对，谢谢。只要他不要烦我就可以了。世豪，你听到了没有？什么关什么事？那你第二不要的吗？你是想吃吗？对，是很想吃，真的，因为那个醋的分量我算错，所以有微酸。有嘞，它是甜甜的。还是甜的吗？那你的桌子有没有想要清一清才来做那个巧克力4片？没有，没有哈。可是卫生与工序也是评分之一。不用紧，可以扣。觉得你要扣就扣吧。拿出你参赛的精神，拜托。我已经很尽力了，你看我在做这个哎。好啦，真的，加油啦 ！OK， 可以。尽力。拿多一个了啊！拿，吃，尽量吃。卡门，你还 OK 吗？不知道，不知道，就是尽力，有点上色了。对。卡门的 meringue 偏黄，他是忘记了从 oven 里面拿出来。现在在做 caviar 的那个部分。好，这样 meringue 需要再重做吗？
你看你的时间，对，你看你的时间。我们也有建议他重做，可是由于时间的不允许，他没有再重做。Boil the first part of the idea. 现在我在做 crumble， 因为刚才我们在烘 meringue， 所以没办法烘，所以我就现在把它捏成我们要的形状，然后拿去烤一烤。3位复活赛的参赛者，时间呢现在少过1个小时，加油，他们加油，他们。OK 啊，可以做了。这就是我最不想面对的。那么精细的活真的不是我的长处。以前尝试过1次，然后失败了，就发了个誓说改次再也不要尝试了。刚才到了稍微低过27，所以等下看情况怎样，先做一片看看。应该不行，应该不行，就可能它的温度还是没有拿捏好，因为温度有点过低，试试看吧。然后往哪里？啊，算了，阿鱼来了。世豪对自己的流程是蛮有信心的，可是他有点抗拒在做那个条纹巧克力。哎，应该不行，再来吧。你遇到什么状况了呀？它的温度刚刚有点过低哦，因为其实我不太会用那个均质机的那个方式，我是用冰块，都 OK 的、啊，只要你可以用自己的方式来达到那个效果。哎，但是小心哦，别升温升的太多。好，对哦，你的洒水太对，好像都在滚呢。太滚了。留它的余温就可以了。巧克力调温是我死穴，是因为它其实需要把那个巧克力温度的转换要拿捏得非常精确。现在多少度？哎呦，就41了。啊，41？对，刚才不是在27吗？不知道，他就跳到41。再来。那也太夸张了，小心。完蛋了，最怕的东西还是出现了。虽然说在过程中出了一些小状况啦，可是想起来其实都还应付得起来。除了那个巧克力，哎呀，有一点状况，有一点状况。我的那个油，因为我们要放在那个freezer 给它冷却，可是我们没有想到那个油会粘固。卡门姐姐，我就觉得她今天遇到了很多状况。他们有70%完成了吗？全部 component 完成了，除了 temper， 还有做这个 dripping of caviar。希望可以在时限里头完成。赛场上有很多意想不到的突发状况，可是就是全部都发生在她的身上。现在基本上大致都完成，所以现在我要把那些东西全部放好哦，等一下可以方便摆盘。不行，算了吧。有些可能刚我挤得太快了，它变成很大，粘在一起，所以我把那些大片的选出来。做了meringue。其实我反应是一个很慢的人，当到达温度了之后，我再把它拿起来，其实它里面还是有余温的，它的温度会继续上升。哎，又不行，又不行。当你真的尝试要把温度降下来的时候，它其实已经超过了那个规定温度。我到了39.5，把它
拿出来，可是它就跳到42了，我就今天很明显就是佩珍会比较强，她很稳，而且她不慌不忙，就是很稳的把每一个元素很顺利的完成。现在只剩下34分钟。再打那个 cream for Earl Grey。他们很专心的在做那个卡比亚。做得出吗？我是怕它有点冷了，它才急。对。我发现了那个阿嘎凝固了，所以我不可以把它挤出来变成卡比亚。佩珍完全是跟着我的时间，对她在摆盘的时候，其实剩下35分钟，因为我全部的程序，如果你都完成的话，其实是2个小时又25分钟，还有剩35分钟呢是清理，还有就是摆盘。哇哦！他是志在必得这次。该做的都做了，不想做的也做了。今天我有点紧张，因为东西重复的要再做，器具也用了挺多的，我就一直要去洗，要去找，所以我的脚步就放慢了。这个覆盆子的这个 view 呢 ，transferring is also a skill。太惊险了，做不难，但是你怎么运，步步惊心。就是升温的时候，你是一直超出那个40度的那个点。世豪他在做巧克力的时候花了相当多的时间，因为其实2个小时的时候他已经完成大部分的产品了，只是他在巧克力那边卡了接近45分钟。时间还剩下最后的15分钟，各位参赛者，时间一到，你们就要停止手上所有的动作，每个步骤都希望可以做到刚才你呈现的那个方式，对，很不容易。唉，算了，我不知道可不可以。只剩下9分钟了，所以请抓紧每一分每一秒。很紧张了，最后的3分钟。时间剩下最后的40秒。好了，第一位完成，佩珍，一次过完成5份甜品。今天的表现我觉得不错，因为我有给我自己设定了我要完成某些东西跟摆盘的时间，我都有达到那个目标。接下来就看世豪跟卡门。 10、9、8、7、6、5、4、世豪3、2、1，时间到。当时间到的时候，我虽然没有把作品做完，但是我把全部要做的 component 一一做好，只是没有摆上盘。其实真的是相当可惜的，因为我也是想看一下另外2位参赛者对我甜点的诠释方式。今天呢，我们这场复活赛的这个试吃会呢是非常特别的，因为在3位参赛者当中呢，只有佩珍顺利复制了 Chef 吹风的甜品绝地覆盆，所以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请4位评审先来尝一尝这道甜品。哎，佩珍，你现在的心情是怎么样的？你会不会很紧张？一点点。佩珍让我满意的就是她把整个甜点给呈现出来了。
相似度我觉得几乎有到95个百分比，就是说从做法到摆设。佩珍今天发挥的非常非常的好，然后每一个元素都有呈现上来，就完完全全就是一模一样。他都有注意细节，然后摆盘的时候，他也一直看着那个图案，就是确保说他放的东西都是跟 chef 一样的。评判最后没有试吃，我不会觉得很失望。就没有完成的成品，你呈不呈上去，其实我觉得已经不重要。当我看到他们的成品没被试吃的时候，我是有点难过啦，因为我觉得其实他们可能没有出状况的话，应该可以在3个小时内完成。评语还是要给，我让你选啊。欧轩球在你脚下，范文芳边缘父子，你选哪一个？球在你脚下。谢谢你，我也是有颜。来，完成度非常的高，因为你顺利的呈现了所有的元素，而且 consistency 还有那个口感，你都有达到。Chef 吹风的食谱有多难？其实你看今天的参赛者的那个成绩就知道了。可是，佩珍你却可以就是完成了5盘，真的是很佩服你，给你一个赞。谢谢。首先先恭喜你，因为这盘甜点的相似度非常的高，感觉上吃到一种味道 ，Chef 吹风的味道。哦，对，非常好吃。他吃到 Chef 吹风的味道，那 Chef 吹风知道自己的味道吗？巧克力的味道。对，佩珍，谢谢你完全的去复制我的这盘甜点，所以我也是很开心的，就是说你能够顶着压力，然后去把它完成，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很替你开心的地方。谢谢。你有什么话要说吗？很开心，我今天可以学到 Chef 吹风的这道甜点，而且从来有些我没有做过，就是今天才尝试，那么至于世豪还有 Carmen， 由于你们2个人呢没有办法在时限内完成你们的这个甜品，所以我们也没有试吃。但是呢，我们的4位评审呢，他们有话要和你们说。卡门，今天我看到有蛮多的状况了，就好像那个巧克力棉花糖，我们需要把那些基本功夫给打好，那么那个最后的成品才不会塌陷。至于4号，看你卷巧克力的时候，你是把巧克力向外，其实应该把巧克力向内卷。所以如果你有去多加练习，下一次一定会很棒的。谢谢。打破魔咒啊，下一次一定可以。希望。Chef 吹风来说说话。从今天开始，你们要把基础功打好，然后很多时候从哪里跌倒哪里爬起来，这个是最关键的。在唐朝冠冕，我很开心，我可以认识所有的评审和 contestant，因为他们让我学习了很多。以这段旅程，其实对我来说真的是受益匪浅，很辛苦，虽然说很费时费力，可是绝对没有后悔来参赛。Carmen 跟世豪，感谢你们的参与，因为有你们在，我们真的是很快乐。我今天看到了你们战斗的精神，虽然是很艰难，但是你们并没有放弃到最后1分钟，谢谢你们。今天的那个比赛其实压力非常的大，如果我在你那个位置上，我可能也会承受很大的压力，所以我觉得你们做得很棒，所以请你们加油。确实哦，世豪跟卡门来到这个复活赛真的很不容易。现在呢，要让2位哦光荣隐退。世豪，摆个 pose。他们来，谢谢你们2位的参加，往后的日子继续加油，加油，拜拜，好可爱。再一次呢，恭喜佩珍呢重新回到我们唐朝冠冕的这个比赛。那么下个星期呢，将和永露、Natasha 还有 Olivia 一起进入我们唐朝冠冕的半决赛。到底他们会面临怎么样的挑战呢？唐朝冠冕，谁来加冕？经过了重重的关卡，4强终于诞生了。
这个辣椒我会拿来煮成 chocolate ganache。其实我是很期待的。本身时间就不够，我现在做这个还失败。半决赛了，他应该展示多一点点技术。哎，这个是什么 coloring 对。欧萱可以接受吗？你用这样的方法去做chocolate bonbon，技巧方面我给不到高分。太辣了，不像在吃甜点。这个就稍微有点离题了。